啊，正常是一包里面12个啊，12块，有2个味道，一个是抹茶的，一个是葱香奶盐的。我比较爱吃葱香奶盐的，抹茶的也好吃，很香很香哦，一点都不甜，不腻不甜，饼干非常香，酥。喜欢拉丝的可以给它叮一下，不要叮的时间太长啊。不用担心的甜，不用担心的甜，好，幸福感满满。试试这个，这个会有一点葱香味的。上面能看到小葱哈。我女儿每天都得带2到3块带到幼儿园去吃，吃了9盒了，9盒。最后这一盒，你看还是拼着的。葱香奶盐我喜欢，抹茶也好吃，但是它俩相比之下，个人口味不同。我比较喜欢这个味道，好好吃。现烤现发，两个味道一样都要试试，都好吃。再去看没试过的，你一定要试试这个，巨好吃。太香了。